Hello，大家好呀，这里是恒博数据恢复中心。今天的话，咱们来看一个粉丝的硬盘，西数的移动硬盘，插在电脑上的话是没有办法识别。那像这种的话，咱们来看一看该如何进行数据恢复的抢救工作。咱们首先看一下硬盘，这个硬盘的话是西数1TB 的，然后可以看到是这种 USB 的板子，这种板子的话是连接不到我们的设备的，所以说的话，咱们首先就是先把这个板子呀换成 SATA 的。我们首先的话需要先把后面这个螺丝呀给全部拆除掉。你看咱们电路板拆下来以后的话是这个样子的，咱们的话就是需要把这个 ROM 信息这个芯片跟这个兑换，然后它就能换成这种接口了。咱们现在来换一下，更换好以后的话，咱们就是上设备来具体的检测一下究竟是出了什么故障。Hello， 大家好呀。那现在的话，咱们上设备，然后通电，看一看具体是什么故障。下面的话是这个硬盘供电灯，咱们稍等一下，已经发现有复位了。咱们自动识别一下家族，可以发现的话，启动程序的时候，这里会非常的慢，已经长忙了。那这个基本上就属于是一个 forward 长忙的一个故障。这个也是在西数硬盘里边比较常见的一个故障，就是复完以后呀，紧接着又长忙了。长忙以后的话，硬盘就进入到死机状态。那咱们现在的话来进行一下维修。现在的话，咱们再来看一下硬盘。咱们这个首先的话，自动进一下程序。可以发现不忙，直接就进来了。咱们自动检测一下，因为这很多家族。然后的话，咱们启动程序。这个时候虽然它硬盘没有长忙，但是容量的话还是0。那这个时候咱们先维修一下。首先的话，屏蔽一下02。这个故障的话就是这个问题引起的。咱们起一个名字，然后来进行一下维修。阻止访问模块02 ，OK。咱们现在的话是已经备份好了这个数据固件。每一个硬盘的话都是有独一的固件的。那咱们备份好以后的话，下一步的话，咱们就是把刚才屏蔽的02给打开掉。咱们也可以通过内存打开，允许访问02。访问过以后的话，咱们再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，看一看硬盘会不会识别到容量。刷新一下，可以看到已经能看到容量了。咱们来看一下数据。编辑一下扇区，但是这个扇区明显是错乱的，因为这个是有加密的，西数硬盘是有加密的。咱们现在来解一下密，点这个数据解密，自动检测一下。这个时候稍等一下，因为它可能还是磁头状态不太好，也可以直接点取消。没有的话，咱们就从咱们这个文件夹里添加一下，因为咱们刚才已经备份了固件。然后点 OK，OK，可以发现的话，数据已经变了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基本上就没问题。那咱们现在来做一下数据，看一看。这里的话是让你建一下这个日期，然后咱们建一下，这个是西数1T 的，西数1T 的粉丝，咱们镜像到了咱们的备份盘里边，杠178，点 OK， 下一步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才是做数据恢复的时候。前面的话，咱们只是要达到数据恢复的要求。然后这个时候咱们分一下磁头，因为它是摔过。咱们这个时候的话，访问一下数据，看一看。一般的话都是一个区，这个也是一个分区。咱们首先就是要做这个 MFT 位图，这个位图的话就是你以前建的一些文件夹。通过这里的话，咱们就能发现硬盘的状态，这个是速度。可以发现硬盘状态不算太好，但是应该也没有彻底坏。咱们做一下镜像。如果说你是自己操作这个事情，如果说碰见坏道了，你没有工具的话，你是没办法跳过的。你没办法跳过的话，它那个硬盘呀会一直卡在那个地方，直到把磁头给彻底卡坏。咱们恢复好以后的话，这里是恢复好以后的话会有一个统计，
这边统计一下，统计就是为了看一看咱们恢复出来了多少。咱们一般恢复完以后的话，给客户说，哎，恢复了多少，咱们是按这个看的。那这一期的话大概就这样，谢谢大家观看。